善意的谎言，即出于好意的谎言，是指那些明知虚假但出于对他人利益或情感的考量而故意说出的谎言。这种谎言的目的通常是为了保护他人的感情，避免造成不必要的困扰，或促进和谐的社会关系。善意的谎言在日常生活中并不少见，但它引发的道德和伦理问题也值得深思。善意的谎言的常见形式：一、保护感情，例如，一位朋友的作品或演出可能不够出色，但为了不打击其自信，旁人可能会选择以赞美的话语来回应。这种谎言的目的是避免对方因批评而感到伤心或失望。二、避免冲突，在家庭或社交场合，为了避免引发不必要的争吵，人们可能会对一些敏感话题保持沉默或给予模糊的回答。例如，一个人在询问是否喜欢某种菜肴时，即使不喜欢，仍会表示很好吃，以避免冒犯主办方。三、保护隐私，有时候，出于对自己或他人隐私的保护，人们可能会选择捏造事实。比如，为了保护朋友的私人生活，有时会虚构一个理由来掩饰对方的真实情况。善意的谎言的利弊、优点：一、维护和谐。善意的谎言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维护人际关系的和谐，避免不必要的冲突或紧张气氛。例如，在朋友的生日派对上，对他们的礼物表示诚挚的赞美，即使礼物并不如预期，能够让气氛更加愉悦。二、提供情感支持。当面对困难或挑战时，适当的鼓励和安慰能够帮助他人渡过难关。这种善意的虚假言论可能会带来短期的情感支持和心理安慰。缺点：一、损害信任。长期使用善意的谎言可能会损害彼此之间的信任。若谎言被揭穿，可能会使对方感到被欺骗，从而对关系造成损害。二、妨碍真实沟通。善意的谎言虽然出于好意，但却可能阻碍真实和有效的沟通。对于需要真实反馈的情况，如职业发展或关系修复，善意的谎言可能会掩盖问题，导致无法找到真正的解决方案。三、道德困境。在道德上，善意的谎言引发了是否可以为了更大的好处而牺牲真实的问题。这种选择往往需要在诚实和人际关系之间取得平衡，而不同的人对这一平衡的看法可能存在差异。善意的谎言的道德考量。善意的谎言的道德问题往往在于它是否真正能够为他人带来利益，或者它的长期后果是否会超过短期的好处。是否说出善意的谎言，需要根据具体情境来评估。一般而言，以下几个因素可以帮助决定是否采取善意的谎言。一、受益者的需求。考虑善意的谎言是否能够实质性地改善受益者的情况，或者是否能够真正帮助他们。二、后果评估。预测善意的谎言可能带来的长期后果，包括是否会导致信任危机或其他未预见的问题。三、诚实的价值。在许多情况下，诚实与善意的谎言之间的界限并不明确，因此在决定是否说谎时，考量诚实的重要性和其对人际关系的影响是很重要的。总之，
善意的谎言是一个复杂的道德问题，需要在善意与诚实之间找到平衡。虽然善意的谎言可以在短期内促进和谐，但长期而言，诚实与真实的沟通往往更有助于建立稳固的人际关系和健康的社会环境。